先啊，今日会有几阵骤雨喎？系文彩，各位出门口记得要带翻把遮啦。先睇下分区气温，咁截至上昼八点，各区嘅最高气温系介乎28.8至30.4度，至于最高气温大约系介乎25.7至28度。睇下卫星云图啊，同热带风暴银河相关嘅骤雨就影响广东西部。喺上昼八点，银河集结喺海口嘅西南偏西大约180公里，预料向西北偏西移动，时速大约20公里，横过北部湾。预测今日部分时间有阳光，亦都有几阵骤雨，天气炎热，最高气温大约32度，吹和缓嘅东南风。而展望未来几日，渐转天晴酷热。预测今日上昼空气质素健康指数，一般同路边监测站都系低。预测今日嘅最高紫外线指数系10，强度属于甚高。跟住睇下其他城市嘅天气，广州同澳门雷暴，厦门天晴，台北有雨，上海多云，北京多云，沈阳天晴，首尔有雨。大阪同东京多云，胡志明市落雨，马尼拉骤雨，澳洲嘅墨尔本骤雨，悉尼大风，布里斯班多云，奥克兰骤雨，温哥华天晴，三藩市同洛杉矶天晴，纽约天晴，多伦多骤雨。睇埋欧洲，伦敦有雨，巴黎、亚姆斯特丹同苏黎世骤雨。法兰克福多云，天气讲到呢度啦。朝早香港早晨时间够，我哋听朝早再见，拜拜。太子珠宝钟表特约，瞬间看地球汽油。太子珠宝钟表及 Pioneer Diamond 赞助播映。跟住嚟讲嘅系上海商业银行特约交易现场。如果啲唔开心嘢可以永远忘记，我相信大家都会开心好多。烂咗嘅嘢系需要时间修补，冇可能即刻变翻原本咁样。
多谢你帮我骗阿红翻嚟。呢度系佢屋企嚟噶嘛，佢系应该翻嚟嘅。咁你咧？澳门最香圆饼加特约完美伴侣结局篇，今晚8:30，翡翠台。